车 CVT 变速器上这根皮带，有朋友一直有疑问，说变速器用这种橡胶的皮带耐不耐用？实际上，您多虑了。皮带的耐用性啊，其实往往要比链条可能更好。不光是卡丁车的这个 CVT， 包括我们知道一些进口的 UTV， 比如说庞巴迪、北极星这类的 CVT， 使用的都是这种皮带传动的 CVT。毕竟它的结构非常的简单，而且更换起来呢很方便。不同之处呢就在于，进口的这种 CVT 皮带呢价格是四位数人民币，但是国产的只有两位数。所以说国产的这种卡丁车，尤其是通缉的 CVT 皮带呢，完全可以拿来当做耗材使用。但是呢它其实比我们预想的还是要耐用很多。今天呢就正好抽空把我这个 CVT 做一下保养，如果需要更换皮带的话，我就把皮带更换一下。先把 CVT 的这个外壳取下来。这条 CVT 皮带呢经过了很多次的沙地啊，还有包括很多朋友一起这个玩，也进行了很多的激烈驾驶，包括在沙地里边行驶的阻力也比较大，不过它依然还是可以正常工作。但是我们也可以看到，在这个 CVT 的背板上边其实已经有了很多的皮带磨损下来的这个橡胶的这个粉末，所以皮带呢也已经有了一些磨损。这个更换 CVT 皮带呢，得把 CVT 的主动轮得拆下来。其实更换起来还是比较简单的，所以这也是皮带传动 CVT 的它的结构上的一个优势。可以看到两条皮带，这条皮带呢是新的皮带，还没有使用，这条皮带呢是已经玩了很多次了，然后有了一定的磨损。不过我们看呢，它其实磨损的还并不是很厉害。说皮带耐用它是有前提的，单纯从拉力的角度上来讲，其实它比金属有优势，它的耐疲劳性要比金属更好，而且这种抗拉的这种拉力程度呢并不比金属差。所以也正是因为如此，仍然有很多汽车呢它的正时采用的还是皮带的结构。那么皮带怕什么呢？怕高温，毕竟橡胶的熔点呢要比金属要低很多，一旦达到了它的熔点，那么橡胶就会迅速的恶化，达到它寿命的终点。这个产生高温主要有两个因素，一个就是系统本身的发热，再有呢就是散热的问题。提升 CVT 皮带的使用寿命呢，其实主要注意两点就可以了。第一呢，就是减少那种毫无意义的原地的暴力驾驶，因为这样的话呢，也没有足够的撞风的散热，所以皮带呢就会容易很快进行升温。另外呢，就是我们 CVT 的保护外壳呢，给它上面增加一些散热孔，然后驾驶的时候呢，虽然说一方面我们要解放天性，但是同时呢你也要有一定的保持它高速的行驶，然后获得足够的撞风来进行散热。而且有些朋友呢还会在 CVT 的外壳上面加装一些风扇进行强制的散热，这些方法呢都可以提升皮带的使用寿命。但是我觉得不用过于纠结，毕竟玩的车我们就是要解放天性，所以有比较的便宜的皮带其实也是一个福音，就把它当作耗材。皮带是有韧性的，而且它可以进行比较简单方便的更换，它可以保护你传动系统上面其他的金属部件，包括发动机，这样我觉得其实挺好的。